欢迎收看九点热话题，我是杨晴。首先一开始带您看到台东拉力赛，今天又传出意外，有参赛车辆在管制区赛道失控，自撞路边的电线杆，强大的撞击力道导致车身严重变形，驾驶当场没有生命迹象。脸书主页PO出开心参赛的照片，三天前还帮女儿切蛋糕暖寿。她是热爱车子的林姓选手，参加台东关山拉力车比赛，不幸自撞身亡。他的经历来头不小，是集团董事长，创立的公司业务包含电商、物流、生技还有房地产，热心做公益，还曾获得国道警察颁奖致谢。这回参赛，主办单位强调全都符合 FIA 规范。他有21.4的防滚笼，他也有25秒的防火赛车服，他也有 hands。他也有防火头套。这回发生意外，主办单位举办的赛事次数规模在台湾算第一。看看曾经在台中举办的房车拉力赛，车内两人全都戴好安全帽、安全带等设备，都还有防火规模。主办单位除了疫情期间2年停办，在关山也至少举办过8次，经验算丰富。副驾之间，我们的通讯，我们就有这个一个我们的intercom， OK， 我们必须，而且我们都还正规的，所以不会受到干扰。符合规定的通讯软体，保障正副驾驶之间能够清楚沟通路况。虽然比赛之前选手都会试跑场刊，由副驾驶负责记录需要注意的地方，但是天气无法预料，比赛当天还是考验临场反应。你了解你的车到什么样的程度？你的车的性能是不是可以开成这个样子？这是非常重要的。其他车友说，意外本身就是赛事的一环，国外比赛有的更危险，参赛者也都更注意安全规定和设备，无奈比赛包含危险，上场的选手做好万全准备，事故只能尽量避免，没有人拿生命开玩笑。 TVBS 新闻刘景元、蔡欣瑜台东采访报道。台东县消防员、拉力赛的主办单位人员正合力使用破拆工具把赛车车顶掀起，因为驾驶还卡在里头。25号，拉力赛才传出廖老大车队的车辆失控冲入田里，将农作物压毁。26号，再发生一起死亡自撞车祸，50岁林姓驾驶送医抢救不治，46岁的朱姓副驾驶则是轻微脑震荡。死者的脸书还有25号和同一位副驾驶的车内主观视角。由于是一般道路，因此赛车途中经常会因为凹凸不平全身飞起的惊呼声。死者还谢谢副驾带他飞过终点，结果隔天就发生了憾事。因为昨天的成绩不是很好，所以他是比较后面发车嘛，哈。那，他是通过终点，在终点跟停车的中间，我们的缓冲区，就是让你慢慢停车的地方。而发生事故的初步判断应该是车辆失控所导致，失控以后车辆打横撞上了电线杆，撞击部位又是车辆最脆弱的侧边。双 B 的车什么车都一样，就是侧边最脆弱了，因为侧边你没有车头没有车尾的这个缓冲嘛，它撞进来它就包把电线杆包起来了吗？目前全案已由关山警察分局、关山联合所依相关处理程序，并报请台东地方检察署刑事相验，以厘清该案的发生原因。TVBS 新闻刘景元台东报道。同样也是开车，只是这群飙车族居然是占据道路，沿路狂飙，影响到正常的用路人权益。警方获办后立刻拦车，包含了逆向、闯红灯的，总共有11人受到红单。双向车道连接圆环，汽机车驾驶直接把这里当成赛道，骑士狂吹油门，跃跃欲试，斑马线变起跑线，一不小心彼此之间还发生冲撞，整排骑士倒地，又站起来继续竞速，一圈又一圈畅行无阻。听见远方传来警车鸣笛，所有人跳上汽机车一哄而散。马路上、当街上演你追我跑，骑士双载溜进停车场，还是遭远景拦停。26号清晨6点多，桃园观音环南路上出现大量汽机车聚集，一群人霸占马路，逆向闯红灯，飙车样样来，完全不管其他车辆经过。现场警方拦截、举发逆向行驶一件及闯红灯10件等交通违规，
另针对影片中涉嫌竞速机车骑士，将调阅监视录影画面，尽速通知到案说明，并依公共危险罪嫌侦办。虽然地点偏僻，几乎没有住宅，但是工业区内有沥青制造厂、再生能源电厂、美食卖场、物流中心，还有材料科技公司，大卡车进进出出，就连周遭停车场都停满不少货车。大马路上四处穿梭，骑士驾驶拿自己的性命开玩笑，也让往来车辆暴露在危险中。TVBS 新闻林志伟、蔡欣瑜桃园采访报道。台北市信义区吴兴商街，就昨天则是发生了砍人案，是小吃店老板娘的丈夫不满厨师触碰到妻子的背部，一气之下拿起菜刀攻击，被以杀人未遂还有伤害罪送办。原警一到场，一边大声呵斥，一边把人压制在地。裸上身的男子手上还拿着一把刀，这下动都不能动，刀也被警察夺走。似乎还想挣扎，原警只好拿出手铐控制他的行动。但一旁还有一名伤患，原来就是被这名男子砍伤，第一时间被紧急送医治疗。惊险场面发生在25号晚上7点多，台北市信义区吴兴街商圈。警方获报有人在小吃店持刀闹事，快打警力赶紧到场处理。但到底发生了什么事？被砍伤的是王姓男子，在小吃店当厨师。当时邵姓老板娘和翁姓丈夫在店里面吃东西，厨师走动的时候触碰到老板娘的背部。翁姓丈夫火冒三丈，认为妻子被吃豆腐，大声理论之后，先拿起榔头攻击，再拿厨房菜刀挥砍，被害人伤势相当严重。攻击被害人头部，随后更随手拿起厨房菜刀砍杀，造成被害人头部及右前臂撕裂伤以及骨干骨折等伤势。全案侦询后，依刑法杀人未遂及伤害罪嫌，移送台北地检署侦办。怀疑老婆被员工骚扰，丈夫竟然挥刀砍人，店内生意这下没得做，甚至被申请羁押。想保护另一半，恐怕却是让妻子更伤脑筋。 TVBS 新闻综合报道。花莲则是有酒吧爆出了两名女子为了抢厕所互殴，只不过是因为排队的人多敲了一下门，因此埋下了导火线，结果上完厕所后就演变成冲突场面。监视器拍到两名女子因为敲门问题在厕所起争执，没想到等人上完厕所演变成肢体冲突。他就只是敲人家的门，然后问他说有没有人在里面，然后人家就出来跟他说还给啦。女子一走出厕所，马上拿酒瓶朝对方攻击，另一边不甘示弱，反击之外还打电话闹人。男性有人一到场，马上朝对方脸部喷辣椒水。眼看情况越来越失控，警方获报赶到现场。大小头就跟肩膀，有外伤吗？你有外伤吗？等一下，等一下。冲突就发生在花莲市国联二路上一间酒吧，5月26号凌晨2点多，随性女子上厕所时，外面排队的高姓女子因为多敲了一下门，引起沈姓女子不满。等她上完厕所，就拿酒瓶出来打架，支援有人还喷辣椒水，冲突越演越烈。刚刚互打了。啊，你有被打吗？没有，他没有。警方说，高姓女子受伤送医，头部撕裂伤，四肢也有多处擦伤，没有生命危险。有两名女子上厕所时因敲门问题产生纠纷，进而引发肢体冲突。喷辣椒水的王姓男子以及动手的沈姓女子，讯问后依妨害秩序以及伤害罪，函送地检署侦办。TVBS 新闻高志宏花莲采访报道。另外，看到美国总统拜登再度在公开表示要维护台海和平，必要的时候也愿意使用武力保护盟友。总统赖清德对此感谢美方的声援，也希望能和大陆多点交流。这也对比520致辞的时候态度是明显放软。号称解放军越海神器，这说的是不是台湾海峡大家都知道？解放军刚结束利剑军演，马上放上影片。陆军火箭炮兵他们的作战优势是远准猛。除了火炮射击，共军还统计这回对台威胁出动了多少武器装备，只是其中这一段影片竟然出现这画面。这回军演没实弹，战机船舰的射击画面改成动画替代，而中华民国国防部也在各平台上展示我方仍是积极备战。影片配上英文字幕，强调对岸威权利剑刺不穿民主自由之盾。眼看两岸气氛越来越紧张，美方也再度说了这句 We're standing up for peace and stability across the Taiwan Straits. I have always been willing to use force when required to protect our nation.
our allies, our core interests. 只是拜登也不是第一次说要以武力协助台湾，前几次都被国务院出面缓颊。这回在520赖总统上任后，国务院会不会和以前一样值得关注？而这回我国总统有别520的强硬回答，似乎有点放软。我非常期待跟中国透过交流合作，增进彼此的了解、理解、谅解、和解。从要对岸拿出诚意，正视我方民意，到现在改为期待双方交流。这两天的军演啊，确实也产生了一些效果。那如果说他再硬碰硬的话，那我看这个情况呢，可能不好收拾。尤其呢，现在可能在观光客还有大陆留学台湾的学生的这个部分上面呢，可能会有一些进展，因为我们看到陆委会他积极在筹备。对岸称此次扰台军演是行动 A， 未来难保还会不会有 B、C、D、E？ 赖政府软硬兼施，就看对岸接不接球。特别是吴辉庄于台北采访到。不过这又是认知作战吗？经防部今天证实，在二胆岛码头发现装有简体字政治标语的纸盒，对岸网友甚至公布了投掷的过程。不过专家忧心，未来要是丢爆猎物，我军有没有应处方案？黑色盒子配上红色缎带，陆军经防部公布照片，说是25日清晨在二等岛码头拾获，研判是无人机从市区范围外投掷，谁做的？有对岸网友贴出影片，先包装写着简体字，所谓的政治标语“不要为台独卖命”，之后操作无人机。浓雾弥漫二等岛周边，这架无人机就这么绕着空拍，随后把盒子往下丢。目的在引发外界关注，借制造话题为典型认知操作伎俩，防区已完备重要设施及阵地伪装，视威胁程度采取适当反制，不会随之起舞。只是万里岛之前不是才被分发干扰设备吗？这次是恶作剧的盒子，若对岸未来投掷爆裂物怎么办？本土部队啊，必须给他最优秀的装备，包含特规的雷达，还有反制措施。军方认为的认知作战，还有自称是战机飞官的网友，日前在 Discord 上发文说，今年队里很多飞官暴退，甚至有年轻飞官宁愿赔300万也要走，因为受不了每天被操到爆的生活。很多细节暴露出他是内容农场所导引出来的一个风向，提到飞官要赔300万元提前退伍。但事实上应该是3000万元，这是一些细节会让他露出马脚。空军25日深夜紧急发新闻稿，指出网络内容并非事实，不排除是敌人认知作战伎俩。而自2020年起签订续服契约，每年签约及离退人数均呈现常态分布，无异常现象。面对中共围台军演，我军日前曾贴出 H6V 狙击手夹舱拍下的共机，专家指出这可不是一般的歼16，而是歼16D 电战机。其实是两方呢在做互相比对跟所谓较劲，就你方就我们看得到他们的战机，但是呢他们也用所谓电战能力来干扰我们的战机。两岸剑拔弩张，心理战上，你认知我，我反制你。 TVBS 新闻李国生、刘婷婷听不懂。而日前大陆和柬埔寨的联合军演中，大陆首度公开展示两款自行研发的机器狗，作用包括了侦搜还有战斗，也能及时传输现场的障碍物影像，电力系统至少可以持续运作4小时。大陆和柬埔寨一年一度的金龙2024联合演习，不仅有海上混编合训，还有陆上科目协作。中柬两国的联合军演中，大陆首次公开两款机器狗，分别擅长侦搜及战斗，被称之为巷战利器。机器狗前出侦察，收到。侦察机器狗身形小巧，体重约15公斤，配有超广角感知系统，腹部装载电池和动力系统，侦察期间会避开障碍物，迅速抵近目标，并将侦察的画面及时回传给指挥部。另一款是战斗机器狗，约50到80公斤，挂在步枪，在操作员的控制下快速前进，模拟恐怖分子藏身在建筑物中，它可以先行进入，迅速瞄准目标进行打击。我现在操作的是 B1 四足机器狗，它可以在我们的训练当中代替我们的队员先行进行侦察和发现敌人后火力打击，是我们城市攻防作战中的新成员。不止大陆，欧美也有机器人投入作战行列。这款名为 Rise 的四轮机器人用来运输补给或载运伤患。A machine gun of 762 or 12.7 caliber. So Rise plus Shabla is not just a courier or evacuation robot anymore. It becomes a combat machine for assault and defense.
它也可以变成了移动式机枪塔，改良款长得像除草机的移动机枪，能上前线穿梭开火。未来战场将是无人装备和人类士兵协同作战，哪个国家率先掌握了领先技术，就能在未来战争中获得先机。 TVBS 新闻陈建明、陈向儒综合报道。所以大陆研发了巷战利器，而我国的反舰飞弹数量呢，则是有望在2028年以前突破1000枚。而为了整合火力，海军有意增设滨海作战指挥部，概念是参考美军。三艘075型两栖攻击舰相继入列，循序渐进开展实战化军事训练。中国大陆解放军各型海上兵力持续完备，挑战国际海权布局，也冲击台海现状。国军持续扩充反舰力量之际，一派声音主张指挥链或许也有着优化空间。冷战结束之后，那么美军评估大规模的区域性战争这个爆发的可能性已经大幅降低，取代的是反恐战争。那区域拒止也是一样，你通过这种滨海作战的概念到对方的水域去打仗，不要把战争蔓延到本土嘛。整合绵密的飞弹火力拒敌于境外，我国海军新编滨海作战指挥部的传闻甚嚣尘上，规划在2026年成立，将舰队指挥部辖下主掌各型反舰飞弹的海风大队、对海侦搜的海洋监侦指挥部和3支飞弹快艇中队整并纳入新单位。海侦部就等于是这个我们的眼睛一样，海风大队就是拳头嘛。那你拳头要达到目标，就要靠眼睛去发现基地的防护防卫啊，也很重要啊。所以我认为可能陆战队也要那边进来啊。海上的目前已知的是这个光六快艇部队嘛，飞弹快艇部队，那可能着眼于它吨位排水量比较小，那它的这个作战半径比较有限啊，所以就用它来负责24海里的一个海上的一个防卫。包括美国海军陆战队2022年成立的滨海作战团，运用海基和陆基的兵力获得地区制海权。英国的方式是建构打击群或反应群，透过分散部署支援北约国家执行反区域拒止。荷兰则是组织先遣队到敌方的领土实施渗透作战。然而台湾就算参考仿效，最大的差异是作战目标以守势优先，不是说只打24里以内的目标，它是针对我们的水面作战支队，海上截击作战的漏网之鱼，跑进我24海里的敌人的目标去进行打击，而不是说画地自限。掀起各界质疑的最大原因，莫过于防务负责区域知情人士解释，24海里内是部署位置，而非接战范围。因为反舰飞弹的射程动辄百公里。其实最主要就是，因为我们买了400枚的鱼叉飞弹，那这样的话，变成你这个以前的海风大队啊，要急速的膨胀，那膨胀是。你有装备啊，那你必须有人啊，那还有后勤维护啊，整个系统架构。获编特别预算后，国造熊二、熊三飞弹数量稳定增加。如果按照规划，我国对美采购的100套暗制鱼叉也将在2028年以前全数交付。破千枚的反舰火力衍生管理维护问题，但如果因此增设单位，新的问题也将因为管理而出现。陈平时期人事行政问题恐怕比作战更难解。按照现行，国防部和辖下单位必定由海军出任的中将只有9位。滨海作战指挥部如果成立，那么中将指挥官的职缺增设将是行政法规层面问题。万不得已，或者说没有经过很周密的这个考虑，还有政治上的沟通的话，你这个将官的员额是没有办法增加的啊，一定是别的地方要调拨过来啊。那至于哪个单位要牺牲调他的员额，军阶直接影响指挥权。兵指部如果和舰队指挥部平起平坐，横向沟通，谁该听谁的？而台湾幅员有限，还需不需要第12个战略执行单位，也是个问题。那今天如果成立了一个比较
舰指部的制海飞弹指挥部，甚至于滨海作战指挥部的话，那就表示以后这些飞弹部队的人员就可以在飞弹部队体系之内去发展，那有助于这个专业人才长期的在飞弹部队服务。因为当位阶升高之后，那理论上他也就能够主导自己飞弹部队的建军规划，再去划分更小的这种地区防卫司令部。坦白讲，我觉得这对于现代化的联合作战来的效率来讲，不但没有帮助，反而有害。尽管美军期望台湾能靠着舰队和岸制火力，在共军发航攻台的初期就达成50%击杀率，为地面防卫争取时间和空间，但编制改组工程并非小事，正反意见先一波交锋。 TVB 的新闻何家阳、罗世鹏、叶玉甫台报道。接着再一起来关心乌俄战争，乌克兰第二大城哈尔科夫连日遭到俄军攻击，已经造成数十人受伤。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再度喊话西方国家提供足够的防空系统，让乌克兰免受空袭威胁。位于哈尔科夫市区这间大型五金卖场成为俄军空袭目标，飞弹击中瞬间影像曝光，周围民众拔腿狂奔，镜头前一辆黑色小轿车更立刻加速往后退。这波空袭发生在当地时间25号，由于卖场内全是易燃材料，遭飞弹击中后窜出浓烟大火。Услышал первый прилет, сколыхнулся с напарником, пригнулись, упали на пол. Был второй прилет, нас засыпало. 卖场员工虽幸运逃生，但惊恐全写在脸上。哈尔科夫市长第一时间赶到现场，因为卖场内情况不乐观。Тут находились люди, по информации директора эпицентра, находилось приблизно в торговельной площади, які зараз полыхають, приблизно 120 людей.俄军攻势猛烈，哈尔科夫一天内多地遇袭，眼前这栋住宅大楼还有邻近的咖啡馆商家都遭波及，至少12人受伤。Вже відомо, що є поранені, є загиблі. Мої співчуття рідним та близьким. Кожному, хто постраждав, буде надана необхідна допомога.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再度喊话西方加速军援防空系统，尤其乌东前线补给线受俄军威胁，补给吃紧，哈尔科夫又不断沦为箭靶。尽管乌军发动攻势反击，25号空袭俄国边境城市比尔哥罗德，造成3人死亡。不过几次小规模空袭难影响俄军攻势，西方军援恐怕依旧是乌军成败关键。TVB 新闻综合报道。就在乌克兰持续向西方喊话军援的同时，俄罗斯国防工业产量似乎有显著的增加，倒是乌军宣布要减少60%的参谋人员，怎么回事？我们请资深记者邱婉柔来说明。俄乌战争至今已经进入到第3年了，而这段期间呢，俄罗斯总统普京呢也称作叫做特别军事行动期间呢。就在最近呢，他是接见了这些国防产业的业者，他对他们的表现相当满意哦。因为在这个弹药的产量呢是增加了13倍哦，那另外呢无人机呢也上升了3倍，装甲武器的生产呢也比过去提高了2.5倍哦。所以呢，普京就认为说呢，他们已经加强现代化的高技术武器了。他也期勉这些业者呢，还有对于这未来无人航空的地面系统、高精密度的武器，还有电子战设备呢，他都相当的有期盼的。不过呢，那在乌克兰这里又是怎么办呢？现在呢，据了解呢，在乌克兰这里呢，这总参谋部呢，他们决定精简架构哦，也就是减少60%的参谋人员以及呢，还有边缘人员呢，必须要到前线作战。只不过以色列内部也不平静，台拉维夫这周末有大批示威者上街抗议，但是以色列同时持续轰炸加萨，甚至空袭了北加萨的一所学校，造成至少10人死亡。以色列坦克随着地面部队持续在加萨作战，扫荡哈马斯，周围建筑一片狼藉，居民早就能逃就逃。不少人选择待在加萨中部扎营避难，但难民营的范围越来越大，甚至快要到海边，凸显越来越多人流离失所。以色列则继续狂轰加萨，包括北加萨这所学校，25号遭到以军无人机空袭，造成至少10人丧命，其中包含多名儿童。
صار دواي هو صاروخ زنان مسير أو صاروخ زنان عادي ولكن عمل شغل根据联合国单位指出，加萨36所医院中已经有21所停止运作，从北到南医疗系统濒临崩溃。国际法院日前还下令以色列停止攻击拉法，但依旧没用。The UN court has moral authority, but it doesn't have any way to enforce its decisions. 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政府持续无视联合国，打加萨已经杀红眼，就连以色列国内人民声音早已分歧。维夫大批示威人士上街怒烧东西抗议，警察喷水柱，警民不断出现发生冲突，场面十分混乱。民众诉求只想停战和赶快救出人质。The government must initiate a comprehensive hostage release deal, which will include ending this war in exchange in return of all the hostages. Inside Israel, towards the Netanyahu government, that.He hasn't found a way out of Gaza. He hasn't found an end game. 尤其纳坦雅胡一些内阁想永久占领加萨，但根据专家分析，以色列多数民意并不支持，认为这只会持续烧更多钱，牺牲更多人命。这场战争也已经让以色列社会裂痕越来越大。TVBS 新闻综合报道。不过，国际法院才下令以色列立即停止针对拉法的军事行动，但以色列给了一个非常模棱两可的回应，被外界解读在玩文字游戏。他们是怎么说的？我们继续请婉柔来说明。针对以哈战争呢，国际法院最近是做出了一个新的判决。可以看到这一位呢是国际法院的院长，他叫做萨拉姆。他说呢，以色列应该立即停止对拉法的军事行动。为什么呢？因为这些行动呢可能导致巴勒斯坦呢实际的覆灭。不过这判决呢对以色列来说呢，他们有着不一样的解读。以色列的国安顾问哈尼比呢，他就说呢，他解读法院的这份判决呢，其实只是要求我们呢不要进行种族屠杀，等于说呢不实行种族屠杀就好了。这是不是在玩文字游戏呢？等于说呢在攻拉法这件事情呢，是不是仍旧有操作空间呢？而关于以哈战争最新的动态呢，就是在最近呢有一个哈马斯的武装之翼呢，在5月25号的时候，他们在加萨伏击的时候呢，他们宣称呢他们俘虏了以色列的士兵哦。不过呢以色列的军队是否认他们有士兵被俘虏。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